农村贫困人口减少1109万，贫困发生率降至0.6%，脱贫攻坚取得决定性成就。2020确保剩余贫困人口全部脱贫，下硬功夫，啃硬骨头，决战脱贫攻坚，如何打好收官战？央视财经评论稍后开评。晚上好，欢迎大家收看央视财经评论，我是张琳。聚焦两会，今天我们来关注脱贫攻坚。两位嘉宾分别是云林县的农业农村部农村经济研究中心研究员江兰女士，以及我们演播室的央视财经评论员刘哥，欢迎两位。那今年是决胜全面建成小康社会之年，也是脱贫攻坚的全面收官之年。今年的政府工作报告中提到，2019年至今，农村贫困人口减少1109万，贫困发生率降至0.6%，脱贫攻坚取得了决定性的成就。那么今年呢，要坚决打赢脱贫攻坚战，现行标准下农村贫困人口全部脱贫，贫困县全部摘帽。今年疫情的冲击给我们脱贫攻坚的任务的完成的确带来了很大的挑战，那么在剩下的200多天，确保剩余人口全部脱贫，这个任务的难度系数是可想而知的。那5月12号，在广为人知的悬崖村，四川凉山彝族自治州昭觉县芝尔莫乡的阿土利尔村山脚下牛角社的12户贫困户迎来了乔迁之喜，成为走出悬崖村的第一批原住民。我们去看一看。一大早，牛角社的村民们穿着只有在重大节日才会穿上的民族服饰，收拾好衣物，准备搬家。都是些什么东西啊？都是些那个铺盖吧。牛角社距离昭觉县城的异地扶贫移民搬迁点70公里左右，当地安排了专车进行了接送。经过1.5个小时的车程后，记者跟随牛角社的村民们到达了他们在县城的新家。走进新家，映入眼帘的是一应俱全的家具家电，一个衣柜，一个瓦锅，还有一个灶子，还有床，屋里头是电视机，还有电视柜，还有这些沙发，还有这个灶子，还有洗衣机。据了解，四川省财政按每户5000元的标准，补助各地给宜家新寨贫困户购买4件套。除此之外，昭觉县还采取以奖代补的方式，给予每户1600元的补贴，激励贫困户再添置5件套，改善居住环境。从山里到城里，由村民到居民，为了让他们尽快适应城镇生活，当地政府还在入住前对他们进行了专门的培训。悬崖村吸引了很多人关注的目光啊！截至5月14号，悬崖村全村84户建档立卡的贫困户全部完成了异地扶贫搬迁。那今年的政府工作报告中提到，脱贫是全面建成小康社会必须要完成的硬任务，要坚持现行脱贫标准，强化扶贫举措落实，确保剩余贫困人口全部脱贫，健全和执行好返贫人口监测帮扶机制，巩固脱贫成果。那也就是说，即使在目前的疫情的不利影响下，江兰，在你看来，是不是关于脱贫攻坚的这样一个任务也是必须不能打折扣，要按时交卷的？今年是脱贫攻坚的收官之年。那么到2019年底，我国还有551万的贫困人口。之前我国都是以每年1000万人以上的脱贫速度脱贫的。那么到今年还剩下500多万，本来我们的压力呢并不很大，但是疫情的出现呢，确实对我们的脱贫攻坚工作带来了一定的影响。主要表现呢，就是我们的一些贫困人口外出务工的问题和一些贫困地区农产品卖难的问题。好在呢，我们的疫情还是控制的比较快的，我们劳动力的这个务工恢复的呢也是比较快的。所以呢，我们整个对于疫情的把握，对于劳动力外出务工的恢复是有非常好的成效的。那么到目前为止，我们贫困人
口的就业已经恢复到了往年的90%以上的水平。针对农产品卖难的问题呢，我们也探索了一些新的模式和方法，比如说我们现在电商的一些模式，网络直销的一些模式，真是发展的红红火火，欣欣向荣。那么这也有效地促进了我们农产品的销售，提高了我们贫困户的收入。我们再来看看具体的这个数据啊，目前全国是还有52个贫困县没有摘帽，2707个贫困村未出列建档立卡贫困人口未全部脱贫，那可以说这是接下来脱贫攻坚中最难啃的硬骨头了。那这些硬骨头我们要拿下来，这样的脱贫攻坚的举措是不是必须要加码？对，我们还是回到刚才我们说的这个悬崖村啊，这个村子呢，其实一个是非常好的一个案例，就是从当年媒体来报道它，就是小学生们每天需要爬那个用这个木质做那个天梯来上下学啊，那么就这个应该说是引起了非常多人的关注。那在这之后呢，大家一看到呢，它的这种变化啊，先是呢变成了钢梯啊，后来呢在有了钢梯以后呢，当地呢就开始发展旅游业，然后他们的产品农副产品也卖了出来，都下山了。然后呢现在呢又有那些贫困户呢，他们搬到了城里面，整个的这个变化呢非常清晰地展现在我们眼前。但是我们再看到呢，就是据当地领导说呢，就是像这个村悬崖村比在凉山州比悬崖村还海拔高的村呢还有40%，也就是说那些条件可能更差的地方呢不一定展现在我们的镜头面前，但是那就是我们最后要啃的硬骨头。对，所以呢到扶贫攻坚呢，就是到了最后的阶段来说，它的到了最后的阶段，它实际上也是达到了一个最高的难度啊。那么我们看这52个县基本上分布在啊，包括广西、四川、贵州、云南、甘肃、新疆和宁夏啊。那么每一个地方呢，他们共同的特点都是，一个是自然条件非常的差，有的是喀斯特地貌啊，有的是戈壁沙漠是吧，有的大山深处啊，这是一个。另外一个呢，就交通非常不方便的地方，所以这就导致了呢，到最后阶段这52个县里面的这几百万人，那在攻坚的难度，这个扶贫攻坚的难度要比之前呢要难度大得多。脱贫的最好的办法，我们这些年一直在说产业扶贫啊。全国人大代表云南文山州富宁县木杠村的党委书记农宁安，就是通过不断的摸索实践，带领乡亲们因地制宜培育发展特色产业，让这个原来的省级贫困村闯出了一条脱贫致富的小康之路。我们来看一看。别人无的时候我要有，别人有的时候我要精，别人精的时候我要强，要有这种理念去发展，这样的话我们这永远都跑在人家的前列。7年前，农宁安是村里的致富能手，当过茶厂厂长，做过野生菌贸易，还经营着一家生意不错的餐馆，年收入达到了几十万。2013年，牧羊镇党委希望他能出任村党委书记，带着大家一起脱贫致富。你一人富不算富啊，要你的全村富才算富啊。我是一名党员嘛，啊，觉得啊，我确实有啊这个义务来好好的来尽我的能力来带领一下这个村啊。凭着这样的信念，农民安一干就是7年，通过建筑工、电焊工、厨师等培训，他把全村4200多人中占1/3的劳动力转移到省外打工。村里也没有产业，乡亲们没钱搞养殖，农民安就做调研、跑市场，引进了养猪和肉牛企业投资，200多户村民加入养殖合作社。56岁的村民陆兴平老两口养了20多头肉牛，几年下来，用卖牛的钱盖起了3层小楼。以前呢，只是在的庄稼过生活，今年这两年来呢，就是养牛发展嘛，生活比较好的。从去年来就是，我们几头嘛，给6万嘛，才7万左右。木杠村是典型的喀斯特地貌区，土地贫瘠，资源匮乏。利用河谷地带气温高、光照充足的特点，农宁安摸索出甘蔗上山、水果下田的模式，带着大家种植了1200亩甘蔗、1100多亩樱桃、芒果、柑橘等各类水果，并把村里的甘蔗渣和牛粪变废为宝，做起了循环产业。经过几年的发展，木杠村人均年收入从2015年脱贫之初的4000多元提高到现在的9700多元。今年4月底，
木岗村通过脱贫攻坚省级验收，农宁安说，他和乡亲们欣喜不已，但巩固脱贫攻坚的成果依然任重道远。今年参加全国两会，他希望能把农村的沉睡资本合理转变为资金，让更多人有机会回到家乡创业发展。在今年的两会上，全国政协委员、新希望集团董事长刘永好提出，产业扶贫，产业是骨骼，金融是血液，人才是肌肉。那作为一家民营企业，通过产业扶贫都做了哪些实践？我们来听一听他的说法。我们集团呢，要帮助10000个这个贫困户，通过产业发展的形式，通过修桥铺路、助学等等方式来脱贫致富。现在看起来的话呢，成效是蛮显著的。我们新希望集团在光彩扶贫事业上投资已经超过了50亿，特别是在叫做凉山州，凉山州我们在那儿投资了将近20亿，在做产业扶贫。我们在那儿建现代化的养猪场，把这些援助的资金、扶持的资金，包括政府的资金、社会的资金，把它量化到农民需要扶贫的这个农民的身上，让我们这个需要扶贫的这些贫困这个人口这些农民朋友他们享有股权性的收益。这样不单单房子建好了，路修通了，我们还有这个养猪场的股权，而我们用规范化现代化的手段来进行养殖，而我们也从中招聘一些年轻人，贫困的年轻人，让他来务工，既有务工的收益，又有分红的收益。那么我觉得这一是可以长远发展的产业扶贫的一个方式。刘永好先生特别提到了这个务工的这个重要性啊。那在今年的政府工作报告中也是要求说，今年要加大剩余贫困县和贫困村攻坚力度，对外出务工劳动力要在就业地稳岗就业，开展消费扶贫行动，支持扶贫产业恢复发展。那么剩下的这些硬骨头呢，我们看到支持扶贫产业的这样一个恢复啊，江南可以说是非常重要的一个目标。但是同时我们也提出了两个比较新的表述啊，就是就业扶贫和消费扶贫，这个之间有哪些内在的联系？针对新冠疫情发生以来，我们也探索了一些新的扶贫模式和方法，向我们进一步的强化了就业扶贫，强化了新消费扶贫。就业扶贫呢，也就是说我们进一步的增加了我们就业的岗位，特别是对于我们贫困户呢，可以增加一些就业岗位，使得我们的贫困户在疫情好转了之后呢，能够迅速的有工作做，迅速的增加收入。那么对于消费扶贫，我们也是探索了很多方式方法，像我们现在非常红火的电商的模式、网络直销的模式、带货的模式，那么这些模式呢，也是有效地促进了我们农产品的一个销售。那其实我们之前在聊促消费的话题的时候，我们看到今年这个扩大内需的三个方向应该是服务消费、线上消费还有农村消费啊，所以我也在想，您说你看我们最近有很多的这种公益扶贫的直播，很多县长市长齐上阵啊，那接下来像这个电商平台这样的消费市场还有龙头企业，是不是可以在贫困地区做一个有效的链接？对，企业的价值非常大，因为我们现在讲呢，扶贫呢，我们要授人以渔，就是三点水的渔，也就是说让他学会钓鱼的技能，但是授人以渔呢，那么就需要一种持续的推动。我们的扶贫呢，还是要让这些贫困地区的人口呢，让他们能够参与到我们的经济循环当中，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重要的。所以呢，它就需要各个部门持续的对他们进行这样的一种支持，包括金融体系的支持啊。你比如说悬崖村在开始的时候，他们建那个钢梯，那么当地的农发行呢，就马上呢组织了贷款，那么建设这个天梯。另外的话呢，就是企业呢进去以后呢，他们要帮助当地呢把他们的农产品打造成合格的、能够有市场的这样的一个产品。包括我们的很多民营企业现在都参与到这个我们的精准扶贫的过程当中，当实现了农村和企业、贫困户和企业这样的一种对接和磨合之后，
那么这个时候呢，它能够形成一种可持续发展的这样的一种效果，这是我们想要的真正的扶贫的效果。嗯，没错。其实我们在谈产业扶贫的时候，因为很多地方它最先的抓手就是培育特色的农业啊。对。那接下来这些农产品的销售问题，可能就是我们必须要解决的一些关键问题。那么新冠以后，确实我们网络直销、电商带货、直播呀、等等这样的一些模式呢，确实是欣欣向荣的发展，这对我们整个的农业的发展、农产品的销售都起到了非常好的作用。那么很多地区的县长呀、市长呀，都是亲自参与直播。那么即使在遥远的新疆，我发现他们做直播的时候，他们秒杀的产品都能够几秒钟就秒完了。那么对于我们疫情发生比较严重的湖北地区，也是采取了很多的措施，包括政府采购呀、电商带货呀、直播呀等等这样的一些方式。那么自从疫情好转了之后，到目前为止，我们湖北地区的扶贫产品已经销售额达到了30亿以上这样的水平。那么这也是有效地缓解了湖北地区农产品卖难，特别是贫困人口它的这个农产品卖难的问题，对于我们今年整个的这个脱贫工作也起到了非常好的榜样作用。嗯，好的。那今年的政府工作报告中还强调说，落实脱贫攻坚和乡村振兴举措，保障重要农产品供给，提高农民的生活水平啊。那现在其实脱贫攻坚，当我们说今年全面收官之后，接下来我们必须要做的事情是防止大家去返贫，要巩固我们的脱贫成果啊。所以乡村振兴的这样一个战略的推进，是不是也就意味着我们要解决脱贫攻坚之后的一个长期的发展问题？对，也就是说这两件事儿实际上应该把它非常紧密的嵌合起来，就是精准扶贫和乡村振兴啊。因为很多的这个农村地区呢，它是由于就是说它当地实际上是有比较好的资源的，但是由于地理的问题，由于之前的这个环境的问题，所以呢它当地的这些农产品也好，当地的劳动力也好，不能有效的转成生产要素。那么现在呢，我们从扶贫的角度帮助他们能够先解决了这个基本的生活问题，那么接下来呢，他们这样的一些贫困地区的这样的一些贫困人口，怎么样把当地的特产啊，当地具有这个非常丰富的啊，就是原生态的这样的一些农产品，还有当地的这样的一些劳动力，包括企业，包括政府的机构的干部和包括金融机构等等社会组织，那么要继续的对他们进行支持。所以的话呢，不能够说咱们把这事做完了以后咱们撤回去了，而是说那么再转变一种新的模式，然后呢和乡村进行有机的结合起来，然后呢让这两个行动嵌合起来，那么最后呢到那个让我们的这个农村地区啊，尤其是以前相对不发达的这样的一些地区，整个呢它的这个社会发展的程度和经济发展的程度呢都能上一个台阶。嗯，谢谢刘哥，也谢谢江南两位给我们带来的分析。之后呢我们先进一段广告，广告回来之后我们的节目继续。欢迎继续关注央视财经评论，我是张琳。到2020年，确保我国现行标准下农村贫困人口实现脱贫，贫困县全部摘帽，解决区域性整体贫困问题，是党和政府对人民的郑重承诺。那虽然突如其来的疫情给这份承诺增加了难度，但是啃下硬骨头、按时交卷的决心、信心和措施一分也没有动摇。好了，感谢您收看今天的央视财经评论，我们也再次感谢两位嘉宾的参与，请大家继续关注财经频道其他精彩节目，我们明天再见。